其实一般经过平交道真的是要很小心，必须要竖起的耳朵来仔细听警示铃，因为同样是坐在驾驶座上，但是呢，坐在国产车里的分贝数就会比坐在进口车里听到的分贝数还要更高。除了要仔细听警示铃之外呢，在求救时手脚要更快了，因为当你在按下这个求救铃之前，必须要保持1公里的安全距离，才能让火车紧急刹车。你知道吗？其实国产车和进口车的隔音效果大不同，究竟差多少呢？我们实际来测试一下。如果是以警报器来做实验，这在室外分贝数会是多少呢？结果是117分贝。那如果是国产车呢？测到分贝数是83分贝。在进口车里测到的分贝数会是多少呢？结果是61分贝。一样是坐在驾驶座，为什么听起来分贝音量很不一样？原来是因为进口车的4个门是一层加一层，有隔音垫、隔音布棉，还有隔音泡棉，外加装的是真空玻璃，防水又隔音。但是国产车的车门里只有薄薄的一层塑胶膜，只有防水，没有隔音。那一般的国产车的话就没有这一块，那它就是很单纯，就是只有一块塑胶的防水布，所以它当然隔音效果就跟进口车是有所差别。一般经过平交道真的要小心再小心，除了要竖起耳朵听警示铃，另外求救时手脚也要快，因为民众按下警示铃就会立刻传送到火车上的驾驶室，驾驶就会马上踩刹车。但是火车时速120公里，得要有1公里的安全距离让火车刹车。像是苗栗的火车撞轿车，就是在800公尺内按下警示铃，结果火车刹车不及。人听的耳朵的分贝应该是不至于说它隔音隔到它一点分贝都听不到，是不太可能的。除非有可能是他自己的音响啊开得太大，他没有听到外面的声音。铁路平交道潜藏危险，一旦被火车撞上可不得了，所以细听警示铃和细算安全距离，2样都不可少。注意李梦章、徐艺玲台中采访报道。